养生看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白血病的出现与很多因素有关，像是免疫功能异常、化学因素、遗传因素、其他血液病等等。另外，冰箱里的这些食物也是白血病的帮凶之一，我们一定要尽早远离。下面木子就来跟大家说说，第一个是面条。为了让面条保存的时间更长，一些商贩都会往里面添加甲醛和明矾，而甲醛是国家明令禁止的添加剂，会有损身体健康，所以买回来的面条别长时间存放在冰箱。另外呢，在选购面条的时候，不要选择颜色特别白的，这种一般都含有甲醛和明矾。第二个是娃娃菜，为了让娃娃菜的保质期延长，有些商家也会在其中加入甲醛，所以我们在购买娃娃菜时也要到正规渠道进行购买，而且买回来的娃娃菜要尽快的吃完。第三个是反季水果，很多反季水果上都隐藏着大量农药和激素，如果常吃就会给健康呢带来隐患，甚至是增加患白血病的风险，所以这些食物我们一定要注意使用。好啦，本期内容就说到这儿了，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